没事。笑什么呀？又想揍我，揍死我算了吧。小豆包你别睡了，小豆包。小豆包你别睡了。今天没死了，今天都没米买了。我要坚坚强上别喽，小狗我说小狗真的好遭罪呀，睡觉还被主人薅起来玩。这小狗狗吗？睡觉都睡不消停，是不是啊？豆包，豆包哐给我咬一口，这太脏了。小豆包你就臣服于我吧，小豆包，你睡吧，就不用睡。豆包你咋流鼻涕了呢？不是我家狗咋流鼻涕呢？这也太搞笑了。豆包是感冒了吗？怎么还流鼻涕了？哎呀！滚！侮辱我可以，但是你不能侮辱我的狗。哇哦！你才忙完忙啥了？打 PK 一直说，也不说帮帮我小脑袋啊！真是的。也不是帮帮我小脑袋。欢迎弟弟，弟弟520快乐！弟弟，你跟那女孩去过520吗？弟弟，弟弟，你跟那女孩去过节呀？过呀！你俩准备去哪儿啊？你俩准备去哪儿过呀？弟弟呀！人家还没明确哦，他是哪里人啊？弟弟，他是哪人啊？怎么没人追我呀？我可没在这钓鱼啊，我是真心感慨。上海人哦，他那挺好，跟你是家是一个学校的。那你在哪儿认识的？我去，财经的，我的妈呀！你们是强强联合啊，弟弟，弟弟，你们强强联合了，在地铁上，不错，弟弟，你不错呀。你怎么知道你是孝子？就是，但是我觉得挺正常的，在地铁上很正常嘛。那个是哦，然后你发现加联系方式，然后你发现他是财经的，还是他到财经下站了，你加他的，下地铁吧，你看那是财经的拦住的了。谢谢西西哥，谢谢西西哥，你现在变得越来越有品味了，西西哥哦，挺好的。我感觉一个女生答应跟你出去玩嘛，就是她在考虑你，我觉得就是按照我的性格啊，比如说我答应跟你出去玩，就是我可能在考虑你，但是不一定说答应你，但是我肯定就是已经在考虑的，就是你已经在我审核范围之内了，你知道吧？对，是这样的。但因为
但正常每个女生都在考虑一下嘛，那也很正常。像我弟弟这样的男孩，谁不喜欢？要是我再年轻几岁就好。耽误他，你意思是你要去留学了，然后你就是怕你俩异地是吗？你有点害怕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我明白，但是又很喜欢，确实，其实异国是有点难的，但是我觉得异国你们大概，你觉得你们两个可以多久见一次面？你觉得你们2个月能见一次面吗？或者寒暑假也可以，寒暑假可以见面啥？反正，但是我觉得，要是我的性格的话，我是不怕异国恋的，我是不怕的，因为我的性格相对比较独立。有的时候，我觉得跟男朋友打电话就挺好的，因为我觉得精神上陪伴也挺好的，就跟男朋友打电话。那肯定的，我觉得这是正确的选择。我说实话，对我这是正确的选择。因为你这前途只有一次，你都不要说人可能就是你每天会生活遇到很多人，但前途可能只有这一次，所以说实话很正常。那你肯定得留学啊。要是我的话，如果你去留学的话，其实我虽然有点难过，但我肯定会支持你的。但是我就希望，比如说要是我是异地恋的话，我肯定希望就是每天都给我打电话，就是但是异地的话，就每天要打电话，要报备。我跟你说，我不希望就是说，我喜欢那种每天打电话那种，看意思啊你知道吧？因为本来就看不见啊，所以打声最好都每天都打电话。打个屁，有时差？不是有时差要打电话呗，有时差发消息呗，有时差。千万别到最后都烦，是吗？我从来没烦过。就是我特别佩服，就是处对象会处烦的人，因为我长得就是我虽然谈恋爱很少，但是我从来就是没有说过谈烦的时候，真的，就是因为我觉得就是因为我就是在一起越在一起时间越就感情越重，除非说我意识到走不到最后了，我才会分手，要不然我不会分手。真的，因为我发现可能，因为我要是处对象，我就会按照结婚的标准考虑。然后，但是我发现这个人，不能结婚了，我感觉挺难的。所以说，就是我每次都是和平分手，我每次谈恋爱都是和平分手。渣男吧。就是人和人真不一样，我真的发现，我真的想变成一个渣女，这样我就不会，就是要是谈恋爱的话，就不会那么痛苦。怎么了这个？呸！我们兄弟们，不然我先不找对象，但是我找对象的话，我还没想，我肯定我不找我们家这边对象，只要我在家的话，我就不找对象。我要是等我但是我觉得真的到一定年龄了，我感觉我得找对象了。
以前有多粘人，最后觉得你以前他很黏你，现在他很烦你啊。哎呀，我就做不到烦男的，我做不到。我一处对象的话，我就做不到，就是说上人家就谈够了不想谈，或者直接说分手那种，我就做不到。我发现这些个就是不行，我也不知道为啥。我跟你说，我特别拿对象当事，我真的。你们肯定在这又觉得我钓鱼了，但是我实际就是这样。我感觉你们80%不相信我说话，但真的。3天说了2句话，那确实我不是恋爱脑，你知道我是清醒的，但是因为我就特别拿恋爱当回事儿，因为我觉得既然在一起了，那就最好是走到最后，但是要没走到最后的话，我看他们分手就特别简单，就感觉处2天分手就分手了，也不拿回当事儿，就我就做不到。还有5年，张扬想好再见吧。我也不知道我是不是恋爱脑，可能恋爱脑不知道都不承认自己是恋爱脑，我不知道。我要是我分手倒是就是我初恋分手的时候就挺正常的，就是心里难过。我初恋分手，也不会说去喝什么怎么样。我一般我要是难过的时候，我喜欢回家或者跟我朋友待在一起，就是我喜欢跟让我有安全感的人在一起，然后就好几年。我记得我刚上大学第一次处对象，你知道吧？然后我跟那男生吵架说分手，然后我俩分手了，然后打过去电话，我还借我朋友手机给他打电话。我记得我同学说，我那时候刚开学，我们都新交朋友不久，然后同学说，哎呀，拿我手机给打电话吧，那时候才新嘛，说开学，但然后就说，哎呀，你给他打电话吧，是。我真爱玫瑰还差几个？我真爱玫瑰能帮我点亮一下吗，兄弟们？兄弟们，我真爱玫瑰差2个，帮我点真爱玫瑰。欢迎小唐，真爱玫瑰差2个。我也得偷菜了，偷菜的平板还不在这儿，要正常我得用平板偷菜。按布置从何说起？
白色的背着背。还短指甲比较爽。有点冷了，怎么感觉？嗨 ，Hello，嗨，爆炸！那个你好，小脑，那个我们玩过场呗。好呀，你想咋玩？你选。是玩真心话，我要玩1分钟开麦的，然后接着再讲。好的。我怎么觉得你长得有点像关晓彤啊？我就是关晓彤的妹子，关大彤，好丑脸你。好丑脸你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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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手饭给我上墨镜没手饭了，欢迎送我手饭喽！怎么让我小脑袋晚上直播赢一把 PK 呀？哦，哥哥们，就欺负哆啦 A 梦，让哆啦 A 梦就欺负哆啦 A 梦，哆啦 A 梦新来的哆啦 A 梦，哆啦 A 梦也是新来的，欺负一下哆啦 A 梦。哎，给我上墨镜嘛，哥哥们，哥哥们，个墨镜也不会小我点小脑袋墨镜的长生不老，欢迎 Red 哥哥 Red FT 哥哥给我这样棒的哥，我晚上一把 PK 没赢过，我一把 PK 打0分，别让我再打0分了，谢谢哥哥，谢谢哥，还有哥你别让我没事趴门口了，你尽量看看我直播。欢迎玉树临风。哎，我记得20号。你我为什么呢？它显示你刚刚在那时候在门口看我，还差1票，给我上1票。不记得。给我上1票，我再开能不能？我上1分。那就是我白期待了呗。那就是。哎呀，没破榜。差3个人，一人点个小心心。差3个人点小心。欢迎情敌人话，没什么也不错着。娇娇会送我，所以呢，就让我白期待了。嗨，你白期待什么了？我八卦一下，我刚才听到一句，你白期待啥？谁给你画大饼了？我说那天让他送我全程热恋情人节的礼物，别了，他说来不及了那场大饼，别老给我们女孩画大饼，你知道吗？画圈圈诅咒你，谁画大饼？还差一个人，主播问你点了真心话，主播，选，主播谈过几段恋爱？3段。等会儿为什么你还质疑一下？你多大了？因为我18岁，永远18。哦，不到48。那你他3个什么意思？没懂刚才。我去了，还这么多，3个还叫多啊？你有毒吧你？不是，我不是，我是没说3个多。没有。
我们家的人在这说这么多，就那个雾化饼。多呀，我们女生长得好看，选择多点，怎么了？啊，行了，比马的小姐还有10几秒了。噔噔噔噔。欢迎小陈。我今天晚上赢一局啊！给我让我晚上赢一局，要不然我睡不着觉。这是什么了，哥？干哥来了，干哥，干哥，我不让你晚上来看我吗？你怎么这么久才刷到我，干哥？你是不是看我要睡觉了，又来看我了？就想睡觉之前看一下这睡美人，是不是哥？干哥。谢谢西西，谢谢西西，谢谢。嗨，是因为对女生太抠门了呢，还是因为什么呢？嗨，主播。嗨。嗨，你谁也画饼了？这个优还是晚呢？这个猪八戒。哇，这猪八戒画饼了，给猪八戒来个8七撒脸，8七撒脚，给猪八戒。我给他撒个蛋，我才不给他撒。那你批评他5句吧，说批评他5句，让他吐的那种。作为一个男生，怎么可以这么抠门呢？抠抠搜搜的，你说你没谈过恋爱，你抠抠搜搜的，你跟谁愿意跟你谈啊？真是的，钓鱼还撒鱼饵呢，你想空手套白狼，哪有这么好的事情？对哦，其次，衣品不知道改变一下，什么都不知道改变一下，怎么谈恋爱啊？哪个小姐姐不喜欢长得帅气的小伙子？你长得帅气，人家早追着跟你谈了，你到时候你就不会说我谈的多了，你只会恨你没有谈个180个。对，行，我走了。还有，不要随便给女生画饼，真是的。真是的。有了，谢谢西西哥，谢谢。真是的，小脑袋都路见不平了，拔刀相助了。嘿嘿嘿嘿。我脑袋好痛哦！我脑袋好痛。小脑袋好痛。我怎么才能不5点半起床？5点卡我不卡呀，你卡呀？你重新退出，重新进一下的西西，你重新进一下去。别老让我幻想了，头更痛。不要幻想，让我幻想了。幻想没有头更痛了。有呢，是你看在哪儿呢，西西？520快乐，520快乐！我每年520都在直播间，每年520亦是如此，在直播间。
还好了。看来坐着能发现是好腿吗？你说还挺有意思的。GOD 没有是你啊！你这一季老年这个头像卡我不卡呀？是不是我给我交点网费？我太卡了，我那是我卡，给我哥哥网，交你电费网都卡了，交我电费交网费我卡了都卡了。这个送你要不要上个灯牌啊？送。10年前是做什么工作啊？10年前没事的，我感觉以前起码挣到了，对吧？10年前都没挣那么多，我觉得一定要这样想，真的。就像是有人说，吃青春饭。我以前上大学的时候，我们就讨论青春饭这个东西。那可能有人觉得吃青春饭是短暂，但我觉得不是。我觉得吃青春饭，那我就是迟到了。这几年我是不是幸福了？总比那些不幸福的强，是不是？对吧？起码那几年挣到了，人生也算是圆满了。虽然现在很平淡了。房地产那时候真的是，你是卖房子啊？那时候房地产那时候太挣了，尤其是一几年的时候，确实了，18年、19，那猪都要上树了。那时候猪都要上树了。16、15、17年，猪都要上树了。10年前也不知道有直播这东西啊！10年前呀，10年前我多大呀？10年前我16岁，早知道我不上高中好了，直接开播。不知道我，还不知道你。16年啊，16年确实那时候经济挺好的。那时候经济真的很好，我记得上高中那时候穿短裙、穿短裤啥都很正常，都没有人说穿的少啥的。现在不行，我是黑龙江人，现在穿超短裙、穿短裤上街可能还说，那时候真没人说，都没人说你穿短裤短裙的。16岁还小屁孩呢，数学题都解不明白。但是当时有人在直播了，我上学的时候，他们在硬上，早些年了，他们也在直播，赚没赚我不知道。那时候我去，那时候我朋友同学真有直播，那时候真挺厉害的。什么？为啥呀？什么？我刚才说什么？我忘记了。这我头真的好痛。不知道，因为现在你们不觉得吗？穿短裙、穿短裤就是挨说呀。穿短裙、穿短裤在网上就是说不知道。你在网上你刷抖音就能看见哦。你看网上人穿吊带啥，吊带短裤啥的。
你说你当年挣那么多，你都买什么了？当年你挣那么多，你买啥了？嗨，老公。是很常见，没人追我。我是孤寡老人，没人追我。那真的太可惜了。那还好你没有买特别贵重的东西，要不然你亏得更惨。还好你去消费了。渣男领个嘴巴子，渣男，竟然敢当渣男！我追你敢同意吗？还整个你追我，追我拿行动别拿嘴啊！追你要拿行动别拿嘴，追我得必须认真真诚的，你们这目的性太强了，而且我觉得谈恋爱是顺其自然的谈恋爱，不是说就这种，就谈恋爱是顺其自然的，就是你越是胁迫我越害怕，真的我要顺其自然那种，就比如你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说，就感觉不太顺其自然，感觉，就感觉好像，我咋说？比我大多少我都能接受，最好跟我年龄差不多呗。就你有病啊！我瞅你犯病了，我给你打2针，我扎不死你。哎呦，中上海哥，你又没事取关干嘛呀？又关注以后上海，你说你又取关注干嘛呀？还整个切太难追了，笑。你都想追，我慢点跑灯。我关爱老年人，我就慢点跑灯。不要社会寒了老年人的心。这种的，一卡都不给我交网费，我能不一卡的吗？给我卡成慢动作，都给我交点网费呀！网费都不给我交，就这样对我，无聊死了，无聊找个女孩聊聊天。肯定跟我年龄差不多的呀，大10岁，哎呀妈呀！没想过，我也不认识，比我大10岁的，不认识的。当真爱降临那一刻，所有东西都是虚假的，所有要求都是假的。谁知道我在干谁？哎呀，耶夫哥哥，耶夫哥哥，给我点个。你电脑的话，耶夫哥哥，你别老给我哭穷了，你天天在别的女主播升级，老在我这哭穷，何意为啊？你信用我给你截屏，告诉某些人，你给我点2个真爱玫瑰，我就闭嘴。你给我点2个真爱名嘴，你给我点2个真爱玫瑰，我保证帮你保守秘密。我就要2个真爱玫瑰。我老上中央大街，我电费都交不起了，交中央大街电费都欠电费的，网一卡一卡的，给我的东北话都着急说出来了。
我还差2个摘玫瑰，给我点了吗？我咋点不了了？点不了了，帮我点点嘛，2个摘玫瑰。居家的就是居家的 WiFi， 我连 WiFi 呢。1个月电费、1月消费、手机费要70，那么贵。哦，我差2摘玫瑰，没人给我点了，我头好晕呢，我特别难受现在。我也不知道是我感冒还是怎么样，我特别冷。但是我家也没开窗户，我家开窗户呢嘛，是特别冷，冷死了都。等会儿我去把窗户关一下，等我去关窗户，太冷了，我去。给我冷的我都难受死了，给我整的我想吐了，外又肠有点不舒服，外又肠也不舒服，想吐。我也胃肠感冒了，感觉特别头特别疼。行，我看看谁在我直播间。老狗哥哥能帮我赞助一下真爱玫瑰吗？老狗哥哥，老狗哥哥，我就差1个，你给我赞助一个真爱玫瑰吗？给你，我新做美甲吃鱼还挺好看的，是不是？是的。哦，老狗哥哥给我赞助一个真爱玫瑰好不好？老狗哥，给我赞助小脑袋一个吧。我差2个，让我小脑袋点亮吧，点亮我心中那团火吧。我差2个，谢谢吃鱼哥哥，谢谢吃鱼哥哥。老狗，我差1个了，老狗哥哥。我差1个摘玫瑰了，我给我点一个，我差1个。我差1个，没有哥哥点一个吗？我差1个。没人给我点。等会儿的，我一会儿再。现在目前没人给我点，一会儿有人给我点。欢迎坤月哥哥，你看不是我不帮你，我还差1个了，哎，哥给我点了，哎，你怎么知道这个？今天没事的，谢谢哥哥你，我懂你，都懂你，谢谢坤月哥哥，你咋知道这个呢？
没事的。我都想跟他学几招了，然后拜他为师。谢谢坤月哥哥点亮了，耶耶耶，点亮了。太厉害了，太好了，这有感应哥，我就缺一个，缺一个我下班了。荷包被榨干了，看来荷包放水里就鼓起来了，荷包放水里才能鼓起来。哦，我头特别痛，我天5点半起来，头好痛哦，头痛死了。今天啥颜色得上你上灯牌，要不然我才不老实交代呢，要不然。到点了，不行了，我明天还得早起呢，头好痛哦。